大家好，我是小魏，欢迎来到小魏新访谈。亮相我们第5期节目的人气偶像，我不用说他的名字，只需要问一句：还记得大明湖畔的小绵羊吗？你们就知道他是谁了吧？现在一聊到张艺兴啊，大家就会说《极限挑战》里的小绵羊怎么样怎么样。喜欢小绵羊的原因也很明显，因为天然无害嘛，所以老少皆宜。说起老少皆宜呢，就让我想到了粉丝界的4座大山。张艺兴的粉丝啊，那绝对是什么年龄段的都有。他的阿姨粉呐，更是名声在外，如雷贯耳，堪称粉丝界的中流砥柱。之前呢，曾有一位阿姨粉录遇张艺兴时啊，激动的连喊了8次"阿姨爱你"。最近呢，又有一位阿姨粉因为忍不了张艺兴的海报上贴满了小广告，一怒之下3天之内竟然清理了5000张小广告。阿姨的壮举既让我们见识了原来可以这样追星，也让我们感受到了阳光偶像和超能粉丝共振出的满满正能量。其实啊，通过这一期的访谈，我才真正了解到，张艺兴的阳光并不只是傻白甜，而是有很多面，或者说自带丰富的磁场。我知道大家都已经等着急了，现在就带你们去约张艺兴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张艺兴，我在小卫星访谈与你面对面。尊敬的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张艺兴。小绵羊你好。啊，你好。一下叫小绵羊，把这个端着的架势一下给他喊没了。小绵羊你好。你好。你喜不喜欢这个昵称啊？啊，喜欢嘛，当然喜欢，因为我本来就属羊的。生活中的你很像一只治愈系的小绵羊吗？治愈系不治愈系不知道，但是小绵羊还挺像的，因为比较固执啊，有自己的个性啊，对。之前你在接受媒体采访的时候啊，说就是你说还会孩子气啊，就是你自己很享受这种萌翻天真成地的状态吗？自己很享受萌翻天跟真成地啊。我觉得我的这个个性就是这样，就很直来直往，没有说什么自己享受不这样那样的东西，没那么复杂，很简单，就是人生在世啊，很苦短，所以还想那么多七七八八的，太没意思了，没必要嘛，是吧？那你在《极限挑战》节目中，从小绵羊进化为老绵羊，这个过程是一种什么样的感觉？还没进化到底呢，对，还需要几期的磨练。那被涂黑变鸡贼算是一种收获吗？那不叫涂黑，那就顶多能叫个涂鸦啊，因为这个本来每个人去每一个活动、去每个行程跟不同人见面，他就有一个学习的一个过程嘛。涂鸦也是为了把这个墙面变得更加有趣、更加怎么说，就是说更加活跃，然后更加有色彩嘛，对吗？但是还是觉得还得慢慢学习。那孙红雷大哥说你终于成长了，你如何理解成长这个概念？因为我觉得每个人每一天在收获不同的知识跟资料的时候，他总是会伴随着成长的。对，如果说男人需要成长的话，我借用红雷哥一句话，他说男人的成长必须伴随女人。好，那你继续加盟《极限挑战》的第2季，那上这个节目你觉得最大的收获是什么？友情啊，哥们，5个哥们。就是友情对你来说特别重要是吗？我很看重这个的。那带着腰伤扛下的所有的节目，就是这么投入，是因为对这个节目尤其看重，还是因为你对待工作的一贯态度都是如此？一贯态度都是这样，就是一般能扛就扛，不能扛就倒呗。就特别拼。对啊，实在是扛不起来的话，那没办法，是吧？能扛则扛啊。那你个人是愿意继续向老绵羊进化，还是保持小绵羊的天真？我也不想往老绵羊进化，谁想年龄大呀，对吧？但是岁月流逝，时间飞逝，没办法，总得老。所以我觉得老了不是那么就是可悲的是没有学到任何东西。随着时间的流逝啊，我慢慢的时间往后推移的时候，你什么都不知道，什么都不懂的时候，你只是个老的绵羊的时候，那是挺可悲的。但如果老去了以后，你还有很多知识，收获了很多东西的时候，我觉得或者是有自己的一些成就的时候，我觉得我很愿意去当这样的一个老绵羊啊。那真人秀节目很多都是一半真人一半秀，那你在《极限挑战》中有多少作秀的成分？99%真实啊。就没有丝毫的作秀。没有，我真的就是这样的。我不知道别人是会怎么想，但是我就是这样的。而且包括我说，我如果对于有任何的，就是说一点点的那个不是我的东西，我都不愿意去参与跟去做，因为我觉得既然我参与这个真人秀，
我做的就是我自己张艺兴嘛，对吧？那你从小就参加电视台的各种比赛，会哎很多的乐器，又能歌善舞，那追你的女生多吗？不多。不多。嗯。那你追过女孩子吗？都追过。追过。失恋过吗？当然了。你最讨女孩子喜欢的是什么地方？那我真不知道，你要问别人。应该是萌吧？啊，不会吧？应该是萌中不乏帅气，帅气中不乏，还是乏了点。那有一句话不叫男人不萌，女人不爱，那你觉得这句话你同不同意？同意啊，因为这马上就是好先生的电视剧的不宣传那个文字嘛，挺好的。那你最讨人喜欢的地方应该是萌吧？萌半天。啊，也不是，你说男人吧，他越往后面走，你越萌的话，别人就会说你傻了。这样也不好。那你就是同意男人不坏，女人不爱？那也不同意。也不同意。男人没有知识，肚子里没有货，女人不爱。你就是没知识，还没法撩妹了。那也不一定，每个妹撩妹，每个人撩妹的方法都不一样，而且我也不知道大家为什么老说我会撩妹。对啊。那你已经炉火纯青了吧？撩妹的水平，就是自己都已经都进入到不自觉的状态。不会，你别吓我，你瞪着这么大眼睛看我，我想看哪儿呢？我天哪！那你觉得好男人的标准有哪些？就是好好的疼爱自己想爱的女人吧。那你觉得你自己算是一个好男人吗？我还没有呢，等我有的时候我告诉你啊。那你为这个天猫？但我希望成为好男人，就是去疼爱一个女生啊，这样。那你为天猫国际拍的这系列广告啊，大家都说啊太撩妹了，尤其枕头片特别酥。谢谢导演你太棒了。然后呢，有直男呢都大呼说要重新审视自己的性取向。直男？对，直男。是直男癌的那个直男吗？对，直男癌的那个直男。就你那种神态啊，是当时是有人刻意的给你做了示范，还是你自己很自然的就找到那种感觉了？这个说来话长。那天是这样的，因为听了一下就要拍什么东西，听完以后脑子里就有点晕了，晕菜，哎，对，晕菜了，就有点晕菜了，就因为太多了，你知道吗？拍太多了，你不投入的话，咱结束不了呀，对吧？你得想招啊，是吧？所以就是按照所有的导演需要的，他给的一些情境，他需要的一些对话台词，赶快做出自己的分析，那脑子就赶紧转的是什么呢？就是怎样去最快的速度，按照导演的意思，能够把这个片拍好，这样就有了各种各样的表情，各种各样的动作。对，有的时候我都有点被吓到了，拍出去是这个感觉啊。那个拍口红片时啊，你问导演说一会儿谁亲我，然后导演呢竟然说他也不知道，对，是什么情况？那口红片就这样的，他是用一个人涂在自己的嘴巴上面，完了以后吻到这个手上，然后再用手这样亲我。哦，你当时其实并没有女孩亲你。没有。哦。对。那给自己的帅打分，满分是100分，打多少分呢？60分吧，刚刚及格。我们大中国比我长帅的男人多去了。那你2005年的时候的照片啊，有人说是撞脸杜海涛，然后你也很坦然的说自己那个时候叫肥，那后来瘦下来是刻意减肥吗？海涛哥也是长得非常有，就是很有个性，很可爱的，对啊。所以我觉得男人这个长相吧，他还是其次，主要是还是内在的东西吧。那就是后来就是瘦下来了。对，后来瘦下来那个。帅样了。帅呀。对呀。还好吧，你说他也没说觉得有多帅，你说有时候看着还不错，有时候确实有时候看着还挺不错的，比较顺眼，也顺眼。那有时候你说什么这么帅，我也没这么觉得，每个人看的欣赏的审美不一样嘛。对，也谢谢大家这么看得起我，里面也很漂亮。你的首部电视剧《好先生》很快就要播出了，然后孙红雷大哥呢之前也放话说要罩着你。那与红雷大哥合作的过程是那种一直被罩着的感觉吗？不能说被罩着吧，就是照顾吧。对啊，就是照顾，非常照顾。不仅是红雷哥，黄渤哥、王迅哥、黄磊哥、小猪哥都非常照顾我。那红雷哥，特别是要说红雷哥对我的帮助的话，特别是在这个2月红的这个出演的时候，红雷哥给我帮助确实挺大的啊，给我讲分析角色之类的，然后教我。在给你讲戏。那你自己觉得就是在《好先生》这部片子里的表现如何？
主要我那是个学习过程，就是说你问我自己演的怎么样，我真不知道。二月红那个角色我当时还蛮期待的，最后呈现出来是什么样的。小蔡这个角色反正我用心演了，因为他比较符合我，就是跟我的本色还比较像，就比我的本色稍微就还得傻一点，还要老实一点。那个因为这个剧，他就对于小蔡这个角色，他是一个追梦的一个人，没有帅不帅的，就是他就是热血，所有的我演的角色都还挺热血啊。那你觉得这个追梦的这个跟你自己本人是不是也很像？你觉得你曾经也是一个追梦少年吗？对，看到自己崇拜的东西，非常想去追求，不管是吉他也好，钢琴也好。对。那老九门，你刚才提到二月红啊，就老九门里的二月红，就是跟你本人反差是比较大一点。某个地方还是某些部分和情感还是比较相似，但确实跟平时生活中的我差距有点大。那尤其像这个角色，他的虐心戏和哭戏就比较多，那自己觉得演起来难度是不是要大一点？就是说整个在演这个角色的时候，因为我整个人是进到那个二月红那个状态，人就很压抑，就入戏很深。我不知道我是不是入戏很深，但是人压抑，确实压抑。那你能不能跟我们分享一下你印象最深的一场戏，就是二月红？就是一个零下30几度的时候抱着丫头哭的那场戏吧。那确实是很难，那个情境很难出来，那场戏挺难演。那场戏自己就是在拍之前是不是琢磨了挺长时间？每一场戏都琢磨。二月红那个角色，我的天哪，那他是一个还有层次的角色，你知道。到后来摸金以后，他的这个情感慢慢逐渐的产生了就是一些别的变化，就是说他把大家在看来二月红是放下了丫头，其实到最后为止，二月红他还是没有放下丫头。就是用情很深的一个。对。这跟你生活中的你像不像？像。但是这样的人呢，比较容易受伤。我建议电视机前的各位男性观众朋友们，还是要保护好自己的内心。那目前合作过的女星有李小璐啊、关晓彤啊、袁冰妍啊，就是你感觉配合最为默契，就是最能擦出火花的是谁？我的情感戏演得不大好你和那个丫头的情感戏？那是虐恋，那不叫情感。那真不叫情感，那哪来是感情啊？不，应该是感情戏演的不好，就是那种我爱你，你爱我的那种，不好。不是，它是小的细节嘛，你就做不到。但如果是歌曲的 music video 又不一样，你知道吗？music video 可能就是整个好掌握一些，但是你说如果是拍电影，它因为是很多细节嘛，比方说那个时候何树培导演在演拍二月红的时候，他就说的一些小动作、小感觉。没有，或者是眼神可能有点直，诸如此类，还得需要多磨练。那你理想中的另一半是不是像丫头那样柔情似水的女生呢？如果能够像她那样柔情似水，那也挺好的。对啊，最好是对多爱我一点啊，也不错。对。那你找女朋友的话，会不会对外形有什么要求？喜欢什么样的外形的女生？就是长头发，能漂亮点，因为第一眼还是个演员嘛。因为我看到那个女生，可能一开始你觉得感觉好的话，可能会继续聊下去。完了以后，性格各方面都相似的话，也爱我，够疼我，我觉得就好了。那在娱乐圈打拼这些年，你觉得全能是你走红的最大优势吗？应该不是吧。我觉得最大优势还是在于运气好。这是第一点。那么第二点呢，是敢于尝试。其实我觉得就包括所有的人，我觉得其实所有东西你迈出第一步，你敢去做那个事情的时候，可能整个的结果都会不一样。所以我希望就是说大家能够迈出那一步。然后呢，还有一句话要送给大家，就是磨刀不误砍柴工嘛。这句话真是说得好。那你自己觉得你可塑性强，是不是也是你的一大优势呢？每个人都有可塑性吧，看自己能不能选对那个方面。如果你那个方向选对的话，你这个可塑性可以最大程度的发挥出来。那当然是对于自己来说的话是，所有的事情都是事半功倍嘛。那如果你的选择是有错误的话，那也没有关系，因为你在学习这个的时候，也慢慢的会在你这个
你专注的那个程度方面，它会有另外的一种给予你的帮助。那个我发现啊，你和小熊啊特别有缘。什么小熊啊？小熊就是那个玩具小熊。哦。就今年年初的时候开新加坡演唱会的时候，你不是对着小熊唱情歌嘛？然后最近你又连吻了小熊26次。哪个小熊啊？哦，你是说那个动物园那个小熊啊？就是那个玩偶小游乐场那个游乐园那个小熊。那个不是极限挑战，不是俯卧撑那个那种连吻的小熊。哦，对。那个就是难怪现在大家都说那个人不如熊啊，就你亲熊的感觉是怎么样？亲熊的感觉？对对。它是个玩偶哎。对啊。真熊咱别亲了，那很危险的。这个东西倒不能耍狠的，你知道吗？很多人说我来，这还是别这样。就是说这不是胆小的那个，就是还是大家以自己人身安全为主。真的真熊咱别亲，假熊亲得了啊，还是多亲自己爸妈吧。对啊，我这一想，我亲熊我都没怎么亲我妈了，你知道吗？真的，昨天我还在今天早上我起来的时候，我妈不是给我送粥过来了吗？我还抱着我妈亲了一下。我妈说这是什么？太阳从西边出来了，她说。你妈是不是特感动？不知道，她应该会吧。我妈挺感性的一个人，她巨蟹座嘛。唉，老说别人星座，搞得我对星座很熟悉啊。你觉得你自己算是个孝顺儿子吗？不觉得。你平时就是真的很忙，然后对父母的关心是不是觉得也不够？反正尽我自己最大的能力去做，但是呢，我没有觉得我多孝顺。因为可能我对于父母尽的那份感情，可能并不是父母他们想要，可能他们觉得他更多的需要陪伴，那我给不了啊，对吧？那个你在26秒内连做了26个俯卧撑，然后大家都喊那个说你的那个男友力炸裂了，就是你平时是经常做俯卧撑吗？我听过我们男友 Max 现在来个炸裂啊！对呀，还有一个词炸裂，男友力炸裂。经常做俯卧撑吗？经常运动。最高纪录一口气能连做多少个俯卧撑？连做100个吧。连做100个？哦。这个很难。那我不知道，我练习生的时候一般连做100个、150个都可以做。那有没有比连做俯卧撑更厉害的男友力？就是比如说喜欢哪个女生，就使出这个杀手锏。那得分时间场地看吧。你说什么男友力？因为看每个女孩喜欢的东西不一样，可能在男友力体现的地方也不一样，是吧？那今天就是有粉丝来应援啊，就准备了非常丰富的自助餐，还有很精致的礼物。对。能不能给我们大家展示一下？他们准备了有这个饼干，然后我的人形方面，这也是饼干吗？这原来不是饼干，这是饼干吗？怎么样？味道不错。我为了我的粉丝，我都不减肥了，你看。你刚才到那个会场去看了，就是布置的也特别精心。那你看完了以后，是不是觉得特别感动？对啊，他们其实挺用心良苦的，他们这样支持我，所以想做出一点成绩给他们看。希望大家把我当做就是一个正能量、正面教材。那用我的这个例子，我去拼搏这些追求追梦的这个过程啊，他们自己也去在自己的这个事业啊，或者是生活道路中啊，也去自己也去实做一做。其实很多人对于粉丝还不是特别理解，每个人的那个目标偶像都不一样。其实他们只是每个人对于不同职业的不同尊重。其实我觉得粉丝这个群体，它很大意义上的促进了整个这个娱乐业的发展，所以真的不能没有粉丝朋友们，真的很重要。就其实我觉得你的粉丝们其实最想听的就一句话，千言万语汇成一句话。那你觉得应该说什么？有的时候真的你抑制不住，那粉丝真的给你做那种很感动的事，我真的就会说，真的我真的很爱你们。我有时候想，我说如果我以后遇到一个像粉丝这么爱我的这样的女孩的话，你说多好。你肯定能等到。2014